咳嗽这个问题，这个症状主要病位在什么地方？在肺吗？再想想，在气管，对吧？在肺是什么症状啊？是喘了。所以你们回想，你们真的得肺炎的时候，实际上是喘，是喘。那么咳，有的时候在从中医角度这个角度去考虑咳嗽的话，首先先判断病位。有些个狗，咱们或者猫，咱们要通过诱咳的方式。那么有些个狗或猫，咱们触碰到喉头这个位置的时候，它出现的咳都是什么样子的？是吧？很清脆的。那么通过它有这个声音，或者是4组拍视频有这个声音，咱们通过诱咳用这个地方，喉头以及喉头前缘、咽喉的区域，你去捏一捏它，你看看这个地方是否敏感化。如果一碰这个地方，一碰，它就咳，那它属于什么病啊？属于咽喉炎，属于咽喉炎。那么它要触碰喉头以下、气管这些地方，去轻度的捏一捏。那么这种咳嗽是什么样子？是吧？气管在痉挛，气管在发力，是吧？会有这种声音。那么它要先出现喉头的痉挛，产生共振，然后咔出来。那么病位不一样，所以涉及到用药也不一样。那么这是从病位角度来看，真的到支气管的时候，它也咳嗽。可是到支气管的时候，它是这么清脆的咳吗？整个肺在收缩，胸腔在发力，然后向外咳东西，要把支气管里东西向外卡，这还属于没有什么痰的。那还有一些它是有痰的，它这地方出现那种，这地方全是痰鸣的声音，包括支气管，支气管往外痰鸣，废物代谢的产物比较多，使劲儿。只要它如果是喉头这地方或者气管，它用不着这地方，这地方根本就没有什么变化，只是这地方在使劲，不断的出现一簇的现象。那么病位先要找到。那么病位找到以后，要考虑一下病因，它是什么病因？从针灸的这个角度来讲，如果它的咳促是没有痰的，可不可以止咳？是可以止咳的，是可以止咳的。那么止咳要扎什么地方？肺，包括里面有支气管，包括这儿有气管，那么相应找支气管的时候，那么往往要扎到什么地方呢？胸1、胸2、胸3，对吧？那么这是人的肺，动物的肺，肺叶可能胸腔还更大一些，可能需要扎到第4。那么在相应的区域下一下针，同时气管这个地方，气管这个地方有炎症，不断的咳、痉挛。那么在它相应的这些个区域做个颈3尾就够了。那么它的目的是什么？调节局部神经，达到镇咳的作用。抗炎吗？不抗炎，它只起到镇咳的作用。那什么时候需要镇咳呀？这狗或者这个猫频繁的，很频繁，需要镇咳。
这猫一天就出4、5声，或者这狗就咳嗽4、5下，用镇咳吗？不用。同时，凡有痰的前提下，只要它这地方喉头是有痰鸣音，呼噜呼噜呼噜有痰鸣，或者这个狗会出现这种喝完了以后马上吧唧嘴，说明有痰咳到口腔里面去。这种情况下都不可以镇咳，都不可以镇咳，包括西药也是，这种镇咳类的药物都不可以用。那么要考虑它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呀？它如果是由于热导致的，那什么叫热？吹点热风啊，吹点这个出去玩了一趟，吹点风啊，或者怎么样的，招点病毒啊之类的。那么机体对它的反应过于强烈了。什么叫过于强烈呀？咳得频，这个狗开始呱呱了喝水，这猫原来不怎么爱喝水，现在通过咳嗽以后，我说老舔水，狗也是老舔水。然后这边有空调，或者这个地方没有空调，可是这地方有角落阴凉的地方，它就往厨房厕所阴凉的地方往人一趴。有瓷砖的话，肚子贴在瓷砖上面，说明他体内处于什么状态？热的状态，对吧？那么它是由于感受了外邪以后，导致了机体的功能亢进，代谢增强。我们管这种现象就叫做热症。那么热症可能还会存在一些个代谢产物、病理产物，所以有的时候它可能会出现黄鼻涕、浓鼻涕，它可能会出现嘴的味道偏重，眼分泌物的颜色偏重，尿液的颜色偏黄，等等，一系列的这种以代谢旺盛为主要表现的症候。那么我们说它是热症。那么如果它有热症，代谢产物很旺盛，这个时候适合镇咳吗？适合吗？不适合，因为它要通过，因为是咳嗽，它要通过代谢产物，通过这根气管向外排东西，它得能排出来，所以不能镇，不能止。那什么情况下可以镇可以止呢？受到外感风寒以后，老出现这种短促的声音，然后咳一下，它的舌头颜色，眼白的颜色，眼白是青紫的，舌头颜色是淡白的，然后还会出现什么表现？往那一蜷缩打抖。他要是在家里面往屋子里面一趴，或者往他这窝里一趴，原来不怎么爱进窝，现在就特别喜欢进窝。你给他盖上点，他还能待得住。有太阳，他特别喜欢往那边往太阳地方去晒太阳去。时不时的，那个小鼻子还冒着鼻水儿。那这种现象要考虑什么问题？是以外受风寒以后所导致的机体抗邪，抗邪有力吗？外感风寒以后导致各个这些个功能低下，所以抗邪能力低下，所以这个时候它总是一派蜷缩呀、虚寒呐、怕冷啊、喜暖啊这些个表现。他原来挺爱喝水的，现在也不爱喝水了。原来尿还是挺黄的，现在小便的颜色还变得清淡了。那这种情况下都属于什么？虚寒性的咳嗽。那这种虚寒性的咳嗽能不能扎一扎针？能不能？对于咳嗽来讲，它没有过多的病理产物的前提下，是可以扎一扎针的。扎针的同时做个艾灸，或者拿个什么灯烤一烤，都是可以的。它有一定镇咳的作用，但是它这个镇咳作用能维持多长时间？对了，能维持4到6个小时。那么
一般情况下，外感病说白了，外感病都不建议扎针。为什么？因为外感病它都会伴有多多少少会伴有病理产物出现，所以尽可能的要让它排出来，都不建议扎针啊。原则上不建议扎。那么对于一些个心肺功能有问题，或者是就是慢性的这种支气管炎、脑慢支这一类的，那么这种没有痰的这种相应的在相应的区域上面进行下针，捻一捻针，那么它有管控咳嗽、有镇咳的作用。那么可以适当的配合一些个中药一块儿用，比如说给点什么枇杷叶啦，或者给点什么百部啦、紫菀啦这一类的东西，可以适当的搭配着使用，来修复肺的功能。咳的时间太长，这一咳了好几年了，那么久病多虚，那这种情况下时间太长，那给点黄芪呀这类的东西也问题不大。所以对于咳嗽来讲，通过针灸来调理咳嗽，首先就要区分一个问题，就是有没有痰。有痰的、有水饮的，一律不要扎针；没痰的、是干咳的，你就可以扎针。喘也是这个道理，你要听喘有没有痰鸣，有痰鸣，病理产物较多，就不要扎针。一听它只是，不管它是什么原因，心脏的也好，肺的也好，心肺的问题也好，不管它这个到底是什么原因，但是它出现这种气促那这种现象，适当的也可以扎一扎针，扎一扎针能缓解它的这种气促的现象。但是它这种气促一出现，这个喉头啊、胸肺里边呼那不行，那不行。所以有病理产物的，呼吸道有病理产物的，一律不能扎针；没有病理产物的，可以考虑扎针。